牛蹄筋儿。牛蹄筋，一个吃播感觉筷子都不会用了，来给生活比个耶。多久没有吃这个了？想想，今天晚上8:30正常直播。再把我粉给我擦没了。牛蹄筋呢？滴里吐噜的。
牛蹄筋儿，好大一个这个。牛蹄筋儿，这是鸭子了。来了，嘿嘿，今天吃牛蹄筋啊，特别软烂。来了一口，再给我来一口，别搁辣。那还是辣。挺好的小菠萝，非得咬一口。又咬一口，超级软烂，特别烂乎。对吧？我要去粉丝的这个套路。我给你来口了。吃我菠萝尖的，快！这是
妈，我不打，我说我要吃十四份，我吃十四份这是泰卤。哦，泰卤啊，嗯。你那俩说的啥秘语？我一句话也没听懂。嗯，羊肉串。嗯，那你来不来了？不够你吃的了，来。Mm-hmm.